Mate 40 Pro 不开机保质量。好，来，我们先看电流，这个机器是保质量哦，充电。这什么意思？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应该是没电啊。重启啊，害臊了！这手机怎么能害臊呢？是不是？你这真的。这个脑力歪了，哎呦，断线了！我的个乖乖，这个是我敲断线了哦，但是这个没事啊。好，先往下打磨，打磨的目的是看它的尾巴被我们搞断到哪里去了。错了啊，这根线好像是错的。如果这个时候我们用这个线来接的话，这个机器就大错特错了，真的是错了哦。这一根低音打磨出来的线是别的判盘的经过的线邻居，然后呢，真正需要飞的是这一根线，差一点搞错了，就差那么一点点。好，暂时这个地方不流吸。如果流吸的话，等一下我们处理会更麻烦。然后我们现在需要飞线。好，绿油固化灯开始。这个线有点多了，盘满圈的话有点奢侈了。可以直吸了啊，因为 CPU 经过我们的这个疯狂的清洗，它现在一点渣渣都没有了，那就非常的干净这个 CPU 啊。然后我们现在能看到啊，运行内存上面的这个氧化点是非常多的，我们争取一次性把它直好吸。我们现在开始磨吸。
好，子期完成。然后我们现在开始指 CPU。现在我们是到了最后安装 CPU 的时候了。好，现在油开始动的时候，说明什么？说明温度已经升上来了。温度升上来了，等它有一个动作之后，我们做不会动作；没有动作的时候不可以做啊。好，多吹一会儿，尽量把空气跟它排完。空气排完之后，必须要等锡凝固啊，挤洗板水啊。如果锡没有凝固的话，挤洗板水 CPU 会短路哦。盖上去，来，够不够自信？机器都没有开始测试，就直接导乐高都搞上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抓紧时间。测试通电，电流，先看能不能开机啊？起跳 ，OK， 可以了啊，可以了，这机器已经修复了。从目前的电流来看的话，它就是好了，它不是重启。来亮了，华为亮起 ，OK， 这个机器资料保住了啊，585899。OK 了，资料也保住了，然后纯粹就是 CPU 讯号，够不够自信？直接起导乐高，专机测试搞定。